All right, everybody. 我是绿角男，我今天要讲一个故事，也关于一个人说不过两个人。有一个学会降龙十八掌的少年，我们就称他八掌男；还有一个爸爸很厉害的女生，就称他爸爸女。故事就这么开始了。有一天，那个八掌男和爸爸女走在一起，接下来爸爸女就很莫名其妙脚受伤了，八掌男就蹲下来准备想骑他。啊，不是，是背他，想找一个，接下来想找一个手肘太阳的和尚一掷，背着背着遇到一个看起来拽拽的书生，正在读《论语》，念到一半，竟被抱抱女的强词夺理说教了一番，书生就不让他们过，还叫他回答三个问题，然后他们一脸不会过的样子，说了第一题：六经蕴藉胸中酒，一剑十年磨在手，杏花头上一枝横。恐泄天机莫漏口，一点累累大如斗，却掩半床无所有。王明只待寡冠归，本来面目君知否？爸爸女毫不迟疑地说："哎呀，你是大理国的新外科状元爷，失敬失敬。"书生男那一脸跋扈的样子瞬间消失殆尽，像个傻逼坐在那。又开始了他的第二个问题："风摆棕榈，千手佛，摇折叠伞。"书生男心里又来个莫名的 OS：啊，这样子对劲啊，又显得我如此崇高。但万万没想到，让他更颜面扫地的回应又来了。爸爸女说："双雕横眼，独角鬼，那边对待逍遥间。"这对子直接让他一脸懵逼样。这书生男再接再厉，为了不说的更难看，又问了一题。但是题目竟然比拿舌头舔到手肘还难。琴瑟琵琶八大王一般头面，但是主角还是主角，主角光环永远不会消失。爸爸女便沿用了她老爸留下的一段话：魑魅魍魉，四条腿各自肚长。顺便骂了渔樵耕读四人。书生男就觉得他们好惭愧，自己竟不敌两个少男少女，就放他们过去。故事就告一段落了。